大家好，歡迎收聽午間總結，我林子彤，而家同大家跟進翻內地同本港股市咧中午收市嘅情況。咁先睇咧內地股市方面，上證綜合指數咧中午收市跌43點，中午收報3013點；深證成分指數半日跌146點，中午收報9223點；滬深三百指數半日跌36點，中午收報3512點；創業板指數半日跌20點嘅，中午收報1774點。至於港股方面，恆指咧半日咧個跌幅加劇啊，咁啊半日咧收報16279點。跌320點，國企指數跌106點嘅，中午收報5749點，科指就跌93點啦，中午收報3349點，大市半日成交580億。嗱，上晝就出咗一系列嘅大陸經濟數據啦，先同大家望望先。國家統計局就公布今年第一季大陸嘅 GDP 增長大概係5.3%，唔單止高過預期嘅4.6%啊，仲高過中國政府今年嘅增長目標啦5%，比舊年第四季環比就增長大約1.6%。不過三月份內地的工業增加值同比增長4.5%，就大幅低過預期的增長6%。內需疲弱的趨勢更加是不斷擴大，上個月社會消費品零售額同比增長3.1%，低過預期的增長4.6%。至於第一季全國固定資產投資就增長大4.5%，略高過預期的增長4.1%。咁啊，睇睇下一版咧，就係國家統計局嘅副局長啦，盛來運咧就喺發布會度講到啊，三月份咧一啲主要經濟指標回落啦，好重要嘅原因咧就係舊年同期對比嘅基數咧比較高，實際生產水平咧其實並唔低嘅。舊年一月至二月份受疫情困擾，一些企業的生產工作量、出口訂單兌現等等的積壓去到是三四月份，所以就推升了去年三四月份的基數。至於下一個階段，大陸就要加大宏觀政策的實施力度，增強經濟活力，防範風險，改善社會預期，以及推動經濟實現有效提升。之後咧，望望汽車股嘅表現啦，成個汽車板塊咧今日都受壓啦嚇。不過咧主要集中睇就華晨先咁啊，公布咗咧宣派特別息咧每股1.5，預期特別息咧會喺5月17日前後啦，以現金向5月3日名列股東名冊嘅股東派發。集團就講到啦，喺派付特別息之後咧，出售華晨寶馬2.5%股權所得嘅款項淨額咧，大部分已經透過特別息分派俾股東，剩翻嘅款項淨額咧將會保留作營運資金，集團可能會在年內因應現金流量的狀況考慮進一步分派股息。至於摩根大通就預料了華晨中國今年的派息會好過預期，所以將目標價由8元調升37.5%去到11元，重新增持的評級。不過正如剛才講到，今天所有的汽車板塊都是受壓，所以華晨雖然派一個特別息，股價半日都要跌大2.1%，中午收報7.19元。其他電動車股更加誇張，小鵬跌大6%，蔚來半日跌大9.9%，1211跌大2%左右，至於2015半日都要跌大4.8%。之後咧睇埋只時代中國亦都係有異動啊，公布咗咧，尋日咧被呈請人恒生銀行咧向高等法院提交一份針對公司嘅清盤呈請，內容咧就有關指稱金額分別係1.7億美金啦，同埋7億多嘅公司財務責任。高院已經將呈請的首次聆訊日期定在7月3日，又是一些債務問題，所以1233都對了下去，半日跌40%，中午收報1.41元，上午低位做過1.21元。這節都跟大家跟進到這裡，稍後回來還有其他的直播環節，轉頭派再見。